关系。厄利根说，有一种传说论及耶稣跟约翰他们的外貌其实长得很像，的确很可能如此，以至于呢，当希律知道耶稣的名声，而且耶稣像约翰一样有许多异能行出来的时候呢，他就认为这个是约翰转世了，这个是约翰他死里复活。原来之前呢，希律因为他同父异母的兄弟腓力，这个腓力就是腓力一世咯。那这个腓力一世就不是我刚刚讲到的掌管了伊图利亚的那个腓力二世。那希律因为他的同父异母的兄弟腓力，因为腓力的老婆希罗底的缘故，把约翰抓起来关在监狱里面。但其实不仅仅是这个原因，希律认为约翰有两件错处，他必须要把这个人抓起来， 抓住关起来，甚至他有心要杀他。第一个错处是什么呢？他认为约翰过分的得众望。犹大极权威的历史学家约瑟夫，他在他的著作就是犹太古史里面，他这样写道，他说有许多人因为受约翰话语的感动，成群结队的来就近他。希律唯恐约翰对百姓的影响太大，可能会转变成叛变的势力，因为大部分的人们似乎乐于遵从约翰所要他们去做的每一件事情，所以他认为最好的办法呢，就是把约翰抓起来处死，以绝后患。那由于希律他的性格呢多疑，那致使约翰就成为一个囚犯，被送往马克路斯处死。马克路斯这个地方我们等一下会讲一下。按照约瑟夫的描述，希律杀死约翰是因为怀疑跟嫉妒他的威望。希律就跟那些软弱的多疑的惊惶的暴君一样，除了处死以外，他想不出更好的办法来处置一位可能的敌手。还有希律认为约翰的第二个错处是因为施洗约翰是一个说实话的人，他责备一位暴君，他责备一位暴君，而这位我们知道责备一位暴君是很可怕的。中国历史上有哪一个人责备过暴君然后被开肠破肚的？我记得有一个人，对不对？比干挖心嘛，就是他责备谁？纣王，对不对？所以你就知道，如果你责备一个暴君是很可怕的事情，而约翰偏偏就做了这样的事情。事实很简单，这个希律安提帕就是分封的王希律，他原来他娶了阿拉伯那个拿巴提人的王的女儿为妻，也就是说他娶了一个阿拉伯王的女儿为妻子，那是他的原配。那他有一位住在罗马的哥哥，也称作希律，然后是希律的同父异母的兄弟，又称为希律腓力一世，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个腓力，他是希罗底的老公。那这个腓力一世呢，他没有做王，他长期住在罗马，很有钱，但他没有王位，他没有权，他只有钱。他的妻子希罗底就是我们圣经里面所描述的这一位。那这位住在罗马的希律是一位有钱的平民，并没有属于他自己的国土。那希律安提帕呢，有一次呢到罗马去的时候呢，就看中了他的嫂嫂，就开始常常用各样的方法去罗马拜访，然后顺便勾引他的嫂嫂，甚至于到后来他劝他的嫂嫂离开他的哥哥跟他结婚。为了要做这件事情，他必须先做一件事情，就是首先摆脱怎么样他的原配。而这个呢，这件事情后来引起了希律安提帕死亡的原因，也是希律安提帕有个很不好的后果，因为就引起了战争。你现在是要摆脱的是一个阿拉伯王的什么女儿，那不得了哈。所以呢，但是他还是这么做了，为了希罗底，他为了希罗底付了很大的代价。我们往后就会看到他确实是这样做了哈。他对自己的结局是多么的不幸，他永远没有计算到。除了道德方面的问题以外，希律王做这件事情违反了两条律法，他毫无理由的跟他的妻子离婚，这是不可以的。第二个，他又娶了他的嫂嫂，
犹太人的律法是禁止这种婚姻的，根据摩西的律法说，如果兄弟还在，与兄弟的妻子结婚是被禁，是被禁止的，是要用石头打死的。为这件事情呢，施洗约翰毫不迟疑的，毫不迟疑的就责备了希律。苏格兰长老教会的创办人约翰诺克斯，他在社会上有非常高的评价。他曾经有这样的一个经历，曾经有这样的一个说法。他说，种下宗教自由与社会自由的种子，是他，就是约翰诺克斯，这个是世人给他的评价了哈。说约翰诺克斯这个人呢，他种下了自由社会的种子，他使社会改换一新。没有诺克斯，苏格兰无以成国哈。那为什么要这样子讲呢？因为英国有位女王，她的名字叫做玛丽，她性情非常的残暴，人称她为血腥玛丽。你们如果在飞机上要喝这种酒是有的哈。这个血腥玛丽呢，她曾说：“我不怕欧洲的联军，只怕约翰诺克斯的祷告。”有一次，诺克斯呢，本着他的原则跟女皇玛丽对立，然后女王就问他是否认为抵挡一个统治者是合理的。然后诺克斯就回答那个血腥玛丽说：“女王，如果王子超越了他们的规范，人们就可以抗议，甚至于罢黜他们。”那我们看到今天这个世界对于这样子的事情，我们常常很少看到，因为就算我们在上的有怎么样子的问题，我们下面的人通常是什么？把嘴巴关起来的。现在还好有立法院，但是立法院也没有判断的智慧哈。所以我们知道，今天我们的社会对于我们整个的国家的整个的状况，我们亏欠良多。但是我们求神帮助基督徒，我们都能够在今天，在我们的环境当中呢，能够像施洗约翰一样，能够像那个约翰诺克斯一样，能够直指罪恶哈。希律娶了希罗底，他后来真的娶了他哈，两个人都跟他们的原来的原配哈，然后离了婚。不单是因为希律喜欢希罗底，也不单是因为希罗底喜欢希律，这两个人呢完全不在乎世人的眼光，他们就犯下这件伤风败俗的事情。更重要的是，因为希罗底她是一个心机很重的、很重的女人，那约翰是公开的去责备这两个人，所以呢，这个希罗底她就怀恨在心，她想找机会把约翰给杀了。那我们来看第十节，我们一起来念，请。于是打发人去，在监里斩了约翰。经文告诉我们说，希律原来是因为怕百姓而不敢杀约翰，因为他们认为百姓认为约翰是什么？是先知，所以他先把他关起来再说，先关起来可能不会造成叛变，但是他因为怕百姓的缘故，就先暂时不杀他。但是现在不一样了，他因为生日的时候大请，就是大排宴客，那以至于他喝了酒以后就肆无忌惮。可见情欲在人失去理性的时候是会发动的哈。在这里我们要注意到希罗底他有三个动作带出来了三种的罪行。第一，我们一开始就知道他是一个丧失道德跟贞洁的妇人。在他还在婚姻里面的时候，在他跟腓力，就是希律腓力一世还在一起的时候，他就已经怎么样，跟希律分封的王希律安提帕暗通取款，是不是这样说的哈？她是一个丧失道德跟贞洁的女人。第二，她是一个报复心切的女人。虽然在公正的判断之下，她就是没有办法是很快的去做这个动作，但是他仍然蓄意，就是他心里怀着这个杀机。然后最坏 的地方呢，就是他为了实现报仇的目的，竟然不惜利用他自己的女儿。如果他自己设法来为揭穿他丑闻的这个施洗约翰进行报复手段，我们可以理解。但是现在他不仅是这么坏，他还利用他的女儿来达到这个毒辣的目的，使他的女儿呢变成跟他一样的大罪人，甚至于是罪大恶极的。所以这是第三，这个希罗底为了达到他个人邪恶的目的，
竟然使自己的女儿沾染罪恶的父母。我们就知道这个西罗底他一生当中他有三大的罪行，都从他的动作，都从他的心态而来的。在当时西律所代表的是一个罗马政权，在地上是最主要的一个政治体系。然后这个原来应该以人民为本为重的政治体系呢，就因为这两个人他满了罪恶、腐败、黑暗跟丑闻。那为政者表面上是为民服务，但实际上却把一己之力置于民众之上。因为当绝大部分的犹太人，我们知道在耶稣时代的犹太人，他们过着好日子还是不好的日子，都是过着不好的日子。为什么？因为他们是在罗马政权下之怎么样求生存的，所以做二等公民，还要动不动为犹太人缴款缴那个殿那个圣殿税，动不动还要为那个罗马政府缴他们的人头税，所以他们受了各种的欺压，因此他们生活过着非常的贫穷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可是西律安提帕呢，却过着极度奢侈的生活。他为自己盖了两座富丽堂皇的宫殿，一个呢宫殿呢就位在那个卢克斯那个地方，就是杀死约翰的地方；一个呢就位在加利利地方。他在这两个地方盖了非常著名的宫殿，这两处极为奢华的城堡呢，皆以拥有温泉而闻名于世。不仅如此，那西律更利用他的权位呢，残暴的排除异己。由于西律所管辖的地区呢，是我刚刚讲到的，是在哪里？加利利这个地方，还有呢比利亚这个地方。而耶稣的家乡呢，跟他初期传道的时候都在哪里？都在加利利这个地区。以至于十三节，我们来看一下十三节，当耶稣听见了什么？就是门徒来告诉他施洗约翰殉道的消息，他就上船，从那里独自退到野地里去。而众人听见了，就从各城各方来跟随他。弟兄姐妹，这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属灵的应用，我们要一起来学习。约翰的门徒跟随他们的先生，也就是施洗约翰，其实有多久？很长的一段时间。圣经里